Hello，朋友们，大家好啊！接下来呢，咱们再看一下中段里面的后3个例子啊。这个代码呢，咱们就不再一行一行去写了，因为内容呢都差不多啊。咱们直接呢来复制运行一下，给大家呢来演示一下啊。好，我们直接呢把这个代码来复制一下。好，它叫做审核与编辑啊，什么意思呢？就是已经执行好的内容可以穿插一句我们人为审核的一个内容给它添加到呢最终的状态结果里面啊。这整体也非常简单啊。我们直接呢来这边新建一个叫04审核呢叫 approve 对吧？修改呢叫 edit， 好，那叫 approve edit 吧，给它粘过来啊。粘过来之后呢，咱们来看一下这个代码看完之后大家就知道这是什么意思了。首先前面的内容都一样对吧？创建一个 DeepSeek 的一个模型，创建一个全局状态对吧？大语言模型节点，让它呢去写一个关于主题的7言绝句，然后返回这个诗。在这个地方有个 review node， 是不是就审批对吧？它这个审批大家看一下也非常的简单审批什么呢？审批修改大模型生成的7言绝句。然后在审批的时候，你看 interrupt 审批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把这个poem 就这首诗给它添加进去？看到没有给它添加进去然后审批的话呢，会给它一个这个批示叫 review the poem 就批相当于是审批这个诗嘛，审批之后的一个内容，再给它添加到状态当中。你看添加到状态当中就是审批修改嘛。然后下面的图结构呢就是从 start 到大语言模型节点，大语言模型节点呢到审批节点，审批节点呢到最后也用的是内存的一个检查点。编译完成之后打印一下图的一个结构，然后在这个地方呢执行第一次，让它写一个布偶猫的一个诗这是原始的一个诗句对吧？它就打印了一下。然后再接下来叫审批并修改诗句那就是让它呢去做一个这个审批嘛 import 如果什么都没有的话呢，就保持原样对吧？直接回车呢要保持原来的这个诗如果有修改的话就给它添加进去，非常简单我们来运行试一下好，可以看到你看在下面这个地方它要审批的时候往这边来它要审批的时候是不是会有这个中段的一个输出信息在中段的输出信息里面，除了有 interrupt 之外，它是不是有这首诗它会把这首诗给你显示出来给你显示出来对吧？原来的诗句是什么？接下来呢，让你去进行一个审批审批你审批一个不错对吧？有点那种老板的感觉是吧？写的不错然后点击确定，它就可以把这个你审批的内容呢给你添加到整个状态当中，最终呢给到最终的输出里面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就是用户的审批内容可以呢添加到整个图当中去然后拿你这个审批的内容呢作为状态的一部分就有点像这个老板对于一些合同对吧？审批通过或者是对于一些这个员工请假对吧？审批通过，就这种感觉，先经过大模型处理对吧？处理完了之后给到老板做最后一道的这个 review 审核，就这个意思这也是一种很经典的 human in loop 对吧？好的，再接下来下一个案例叫做工具执行审批模式。这个也是顾名思义，在大模型里面呢，我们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功能对吧？叫做工具的一个调用前面呢也给大家呢演示过大模型可以判断它是否需要来调用这样一个工具。咱们前面呢给大家演示的就是这个 get weather 查询天气，它要求呢你这个 pass the docstring pass docstring 就是这个文本字符串的一个描述要符合这样的一个规范，然后大模型呢可以判断是否呢要调用这样一个工具。然后调用工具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让它有一个审批对吧？并不一定说它每一次都要去调用这样一个工具那用户呢会给他一个审批，是否同意去调用这个查询天气的工具。要同意的话呢，就给他一个结果；不同意的话呢，就返回用户拒绝查询嘛，对吧？好，咱们把这个代码呢也给它拿过来Ctrl+C 来到我们的 PyCharm 这边给它构建文件叫05叫 tor approve 给它粘过来粘过来来看一下，也非常简单，都是咱们前面已经写过的内容get weather 获取天气对吧？它是一个工具 tor 然后在这个地方呢给它绑定工具，给它加进去就可以了加进去之后你去调用，它就会自己判断是否需要调用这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呢，也是咱们自己去编出来的，并没有呢去真实的外部调用这样一个天气查询的工具，对吧？
叫 is approved 审批，审批的时候呢有一个中断叫做 get whether 啊，叫是否同意查询天气啊。要同意的话嘛，它就会走这个 is approved 啊，给你打一个今天天气不错啊。拒绝的话呢，那就是返回这个用户拒绝啊。在下面这个大模型节点里面呢就是去用这个 module with tar invoke 去执行这个 message。好，它这样的话，如果就是你正常跟它聊天的话，它是不会执行这个工具的一个审核的，对吧？它只有呢已经进入到这个工具的函数代码里面了，才会进入到这个中断来执行是否允许查询天气的一个审批，对吧？这是 tar node 工具调用的这个节点message 工具调用节点呢，就是在你的大语言模型，对吧？第一次返回的时候呢，返回一个tar call， 对吧？返回 tar call然后我们去调用对应的这个 tar 工具然后会进入一个审核好，整体的逻辑呢也是非常简单就是用一个路由函数就先是大语言模型节点，大语言模型节点出来了之后呢，去走这个路由函数，对吧？走这个路由函数，路由函数呢来决定是否进行工具的一个调用如果不进行工具调用的话，直接返回 n 的就行了。什么时候执行工具调用呢？是不是里面有没有这个 tar calls对吧？如果有的话呢，就去调这个 tar 工具就行了非常简单只要呢就是给大家演示一下，在工具调用里面来进行一个审批，对吧？来看一下好，整个的逻辑呢就是这样，对吧？会有一个路由来判断是否要进行工具的一个审批。好，我们问的这个问题呢，就要查询一下今天北京的一个天气情况。然后查询的时候呢，大模型判断需要去调这个 tar calls， 对吧 ？get weather 嘛，查询天气那这里呢就会进入这个中断，然后问你呢是否需要查询天气，对吧？你输一个 y， 它就会去查询它这边就是工具被调用然后输出对应的一个结果查询一下，然后北京今天天气不错，对吧？查询结果而言怎么样，是吧？如果想要更详细的信息怎么样的再去查询那如果呢你点这个 n 你如果输这个 n， 那就是我不希望它去调用这个工具，对吧？那它这边呢就直接返回对吧？用户拒绝查询天气无法查询天气怎么样，权限不能用，是吧？好，这就是非常常见的这种 human in loop 的一个情况，对吧？如果需要调用工具的话呢，来进行一个审批这是这样的一个案例好，最后一个案例叫做单节点串行中断这个案例呢跟前面的多个并行中断它是对应的这个代码呢也非常的简单，咱们直接呢来去 Ctrl+C 复制一下来这边呢去给大家演示一下叫做06 single node Ctrl+V 这个代码非常的简单，咱们一看就懂就是它在状态里面声明了3个姓名、年龄、性别，然后在 get info node 一个节点里面调了3个中断，看到没有？输入您的年龄用户名，输入您的年龄，输入您的性别，然后同时呢将3个内容呢都返回，然后就没了。这个整个的结构呢就这样。后续的话就是添加节点、添加编、创建检查点，然后进行编译。那接下来在调用的时候，这个在调用的时候比较特别，因为你这里面有3个中断，所以在调用的时候呢，你得重新启动3次重新启动3次。第一次运行，它会由第一个中断弹出，然后接下来问你用户名是什么，你输完用户名之后再问你年龄是什么，输完年龄之后再问你性别是什么，你最后填完性别之后再执行一下，它才能运行完。是这样的，咱们来试一下其实这个整体逻辑呢也比较符合大家可能对它的一个预期，对吧？小王确定。你看他会再问你第二问题，他第一个中断问你用户名是什么，你输入完成之后，他会顺势的进入到第二个中断，你的年龄是什么，对吧？18好，再问你的性别是什么没有好，最后的话呢，它会输出这个对应的一个结果可以说呢，这个串行的这个案例跟咱们真实的人的这种感受是非常直观的，对吧？你既然是一个一个的中断串行起来，那我在执行的时候，那就应该一个中断一个中断的去启用，对吧？它底下呢也有对应的一个解释这个解释呢也比较特别，这什么意思呢？我们中断在恢复的时候，前面要给大家说，其实是恢复一个节点，对不对？但这里很明显，
给我们的感觉呢，好像不是恢复一个节点啊，而是什么呢？而是恢复了一个特定的中断。我把这个代码呢来解一下啊，就这个最终的执行过程呢，给咱们的感觉好像是第一次在 username 这个地方啊中断弹出了，对吧？然后恢复的时候呢，我是从这个地方恢复的。第二次在 age 年龄这个地方弹出，我好像是在年龄这个地方恢复的。第三个是在 gender 性别这边弹出，我好像是在性别这个地方恢复的。其实不是啊，其实不是，因为它的底层逻辑是不能修改的啊。它既然在前面跟我们说了，你是在中断的节点函数重新运行的，那它其实3次都是在节点函数上运行的。那么为什么它后面问你的年龄跟性别的时候，它不会再问你的这个用户名了呢？哎，这里大家注意啊，因为 resume 里面的这个信息会有历史记录，它其实这个原因啊，检查点里面是会记录下历史的 resume 信息的啊，因为历史的 resume 信息里面有什么呢？有这个用户名，所以当你第二次中断再来启用这个节点函数的时候，它因为判断到了这个地方有 resume 的信息，它就直接填进去了，它是这样来实现的啊，它并不能够真的记录说我是在具体的哪一行弹出的这个中断，然后下一次呢我还到哪一行里面去运行，它没这个能力，它是因为前面的 interrupt 的中断记录的这个 resume 信息在检查点里面有历史，所以它是挨个去填的啊，就它的逻辑就是弹出之后我就去收集 resume 信息，然后恢复的时候我就拿 resume 信息挨个去填，能对上能填上了我就执行下一个中断，填不上了我就把这个中断给弹出去，它是这样的。所以呢它3次中断正确的执行方式其实是这样的，第一次运行到这个节点里面之后啊，第一次你要按照 start 这个流程来嘛，对吧？运行到这个节点，然后在 name 这个地方是第一次弹出，弹出之后我们是不是调 resume 来给它恢复啊？你第一次调 resume 恢复的时候，那它就是在你恢复的时候呢，都是要重新执行这个节点函数的。节点函数进来执行，那第一个要填的就是这个参数，叫请输入您的用户名。他把这个用户名的 resume 参数给写进去了，然后接下来代码继续往下，是不是到这个 age 啊？到这个 age 就是第二次弹出，第二次弹出你填一个年龄18，它是不是又回到这个函数了？注意，在恢复这个函数执行的时候，它都是要重新运行这个函数的，前面这2行也要运行，它只是在运行的时候会优先检查点里面有没有 resume 对应这个用户名的信息，它检查到有了，所以它没有再次弹这个用户名的这个中断，它继续往下看这个 age， 哎，发现 age 我刚弹出去需要从这儿去填，再往下弹这个性别，它性别出来之后呢，你给它弹一个答案，然后它又回去又要从函数的最开始的一行去执行，然后再去优先检查存储器里面的历史 resume 信息，哎，觉得有了，然后填进去，再下一行，哎 age 也有，再填进去，再下一行，好，性别刚传进来的填进去，然后再往下进行运行，它是这样的啊，是这样的啊，它是用历史的 resume 来往里面填的啊，所以已经被恢复的 interrupt 不会被重复触发，那原因呢就是它会往里面填历史的 resume 的一个值啊，并且呢由此可以推断，我们要保证历史的 resume 值可以被正常应用啊，你就是还是那个检查点的问题啊，都要能够正常应用啊，来保证呢中断恢复前后啊多次的这个 interrupt 的相对顺序保持不变啊，就是能填这个值的时候啊，你要保证这个顺序呢是啊永远都不会发生变化的啊。然后等所有的中断全部触发并恢复之后，这个图呢就能够正常往下去执行了啊。好，底层的这个逻辑呢可能有点绕啊，但是实际执行起来的效果跟咱们人为想的这个效果呢是完全一样的啊。然后这个 human in loop 的审批呢大概就是这么多啊，你看起来好像使用方法很多，对吧？咱们只是呢给大家演示了一下啊，在实际的生产开发当中啊，它可能呢有哪几种应用的一个方法，其实它的本质呢都是一样的，都是用户呢传一个信息，然后在代码里面接收到，可以根据这个用户传的信息呢进行后续代码的一个判断啊。好，到这里呢，咱们就把后3个案例啊也给大家呢讲清楚了。